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乔玉，好久没跟大家见面了，因为真的是太忙了，就是一直案子蛮多的，一直都在工作。那今天趁空档跟各位来分享一下一个议题好了，就是因为我们之前有拍过，我们有在收技术转移教学的这个领域嘛，那拍了蛮多影片的啊，因为持续有在关注，所以 FB 上面有很多就是相关的。就是一样的行业的广告就会一直跳出来，然后我们也会看到蛮多的，大家就各式各样不同的内容来吸引人家去上课嘛。那它的标题就写说，月入10万啊，年收100万不是梦啊，跟各位来聊一下这个部分到底是不是真的。OK， 那我们这个行业主要就是分洗衣机清洗跟冷气清洗两个为主嘛，通常有洗衣机清洗就一定会有冷气清洗，但是有蛮多是只做冷气，那没有在做洗衣机的。对，那这个的话就会有差别，因为之前说过，洗衣机清洗跟冷气清洗它的价差其实是有蛮大落差的。就是像我们自己来讲的话，我洗衣机一台洗1300而已，那冷气我一台可以到2000。那重点是冷气的时间又比较短，一台可能平均顺利的话，我们讲顺利的话，我们自己是1个半小时可以处理好，对，甚至可以更快，除非是可能就比较新的机型。那洗衣机的话就会比较累，因为它洗的东西很多，然后时间会比较长一点点。我们现在也是大概1个半小时洗一台啦，对，那但是就是体力上有差，洗衣机就是体力活，冷气就是比较技术层面高一点点，那心理层面就专注度要更高这样子。所以其实这两个价差来讲的话，就会很大的影响到你的收入。你可以去算，比如说1个月你平均是接50台的话，但是你30台都是洗衣机，跟你40台都是冷气，那个金额累积下来其实是差非常非常多的。所以主要是差在这个部分啦。所以其实蛮多业者是比较喜欢洗冷气，这个我讲过很多遍了，因为比较轻松啦，比较好赚。真正在职的，然后有认真在做的，如果是全职的业者从事这个行业的话，其实破10万是在夏天来讲是算蛮轻松的，我可以这么说啦。当然有些人就是很多酸民会在广告页面的下面留言啊，说这么好赚，为什么不去赚？干嘛要来收教学啊？对之类的。那当然，他们是公司行号嘛，公司行号就是想要赚的东西不一样啦。我们自己的话就是影片放着，我们有在收没错，但当然也没那么容易。那有兴趣的，通常95%都是问问而已。甚至之前有一个，我们都开放让他来我们现场看我们怎么做了，那后来也是不了了之啊，这都是很正常的。要从事一个行业真的没那么容易啦。就你如果没有熬过前期那个很艰难的时期，就是都没有案子，那甚至你都没钱吃饭了的那个时期的话，是蛮难撑得下来的。但如果你撑得下来的话，真的是这些就都是你的啦。像我们真的是做了就6年半了嘛，已经真的很稳了。现在几乎每天醒来就有人会来跟你预约。我们是不会挑，我们一定是能洗就洗。我们不像其他的业者，就是只做冷气，夏天只做冷气。因为其实真的是你洗久了会觉得差非常非常多。洗衣机真的是蛮累的，而且耗时，然后赚的又少。有的时候洗衣机一台超过2个小时，但是其实你冷气可以洗2台了。那你2个小时，我们算2个半小时好了，你冷气可以洗2台，赚4000块，但是你洗衣机只赚了1300。对，真的差很多，而且冷气可以一次洗很多台，就是有时候一户6、7台，我们一整天虽然会洗比较久，蛮辛苦，但是那个营收收起来是会觉得心里蛮开心的啦。但是洗衣机怎么洗，永远就是3台、4台，4台就很累了，那5台也不太可能，因为很少会刚好排到说有同一户2台，然后一天排个2、3户，刚好都2台的。很难呐，非常非常少，所以冷气相对来讲真的是比较好赚啊。但我们有聊过，就是冷气的话，你真的要赔，一定是冷气就出事的话，冷气会赔的比较惨啊。
像我们前一阵子，就是我们老板就洗了好久，那个风骨就是不能拆，然后在上面洗好久，洗完之后要收工了，结果因为他那个布基马达坏掉了，然后我们就想说，那等料来了再把它装回去，所以他那个长百叶插进布基马达那个长百叶，它就没办法固定住嘛，所以干脆也不装。然后他在运转的时候就是已经结束，很开心，就一边在擦那个喷出来的水，然后一边跟客人聊天，然后就没注意，结果不小心手就伸得太进去了，然后就啪啪，然后那个风骨就GG了，就断了2-3根叶片。那怎么办？一定就是要赔给客人啊，对啊。但是我们赔的不只是钱钱是其次，已经算小事，虽然还是很贵啊，几乎整。然后重点是你后续我们在这么忙的时刻，你还要花时间去重新把那个风骨换掉，因为那个不好拆，那个就不是像日历风骨随便就轻松可以拿出来的。对，就是要把右边全部的基板马达全部都卸掉，就会花很多时间，另外要耗费一些心力啦。其实洗久了会遇到很多问题啦，那技术层面真的是自己要把持住啊，要能 hold 得住，就是你有把握，你可以有办法善后的时候，你为你的行为负责，那你就有那个胆量去试说，哦，我这样做可不可以，或者是拆不掉啊，我用别的方法拆，那可不可行？这样子就是差在这里，就是跟大家闲聊啦。赚10万真的没有那么难啦，有在做的，我是指有稳定客户的，有在做的，赚个4-5万块，真的都不是问题。其实那个标题真的不是噱头，对，它是以我们全职在做的人，没有做到7-8万，真的是比较落惨的啦。说实在的，我指全职的哦。那你兼职的话，你光是只做假日，一天就做个6-7千块也是不错。对啊，那就这个部分是跟大家分享一下啦，大家有兴趣就看一看。不过也看到最后了。对啊，反正就是这个产业已经越来越多人在做了，那越来越竞争，就常常看到很多才刚出来做就打广告，对，然后根本也没多少粉丝专业，才刚创立没几天，然后就开始打广告的，那都是为了打广告而创立粉丝专业的。但是现在的市场就是这样子，你不打广告真的是很难呐，很难会有市场进来，所以要慢慢经营。还是希望大家都赚得到钱啦，对啊，希望大家就认真做，服务好客户，客源基本上就不太会有问题啦。如果是同行的，应该都会有同感。OK， 那我们这支影片就先到这里，好，拜拜。我刚刚内容没有提到说，其实还要考虑到，就是你是自己一个人做，还是你跟伙伴一起做。因为我们就是夫妻一起嘛，那当然就是收入都是都自己的。但是如果你是还有另外一个伙伴的话，你就是要分他钱啊，或者是你要找小帮手，那你要把这个成本都扣掉，然后再去算你的营业额，就还是有差，因为2个人做会比较顺手一点点。这个部分的话也是要把它考虑进去啦。那当然你如果有能力自己一个人做的话，就都 OK 啊。对，只是会稍微更辛苦一点点啦。不过也蛮多，也是蛮多都自己一个人在做的。对，就看每个人自己的标准啊、要求啊，看要做到什么程度。OK，那就是补充给大家参考看看咯。